看一下这瓶水，它的洁边效果很好。大家好，我是家电维修小杨。毛细管的口非常的小，开口的时候尽量把口开大一点。这个进气口太小了，容易堵。砂纸打磨，这边也打磨，放这么长，砖头压住，开始焊接。焊接好了，这个位置加工一下。这个口开大一点，砂纸打磨好，这个地方给它冷却，把电插上，有气出来了，压力再上升，把电拔了，保证它的气是通的就可以了。把脏东西全部吹出来，这个位置焊接好，一边焊接一边往前面推，用砖头给它顶住，这个位置要顶住的，如果不顶住，焊接的时候往外面走的。焊接好，管路全部焊接好了，给它冷却。这一个小的塑胶扭进去，把电插上，开始测试全部漏点，保证焊过的地方没有漏的就可以了。把电插上，看一下表针的压力在0.6，用洗洁精给它测试，要保证全部接口没有冒泡泡，如果有冒泡泡的地方，把电拔了，里面的空气全部放走，重新焊接就可以了。这两边是吸进去的，最后拔电，马上放洗洁精就可以了。
洗洁精准备好，插头马上拔掉，马上放洗洁精，看有没有冒泡泡的，它的气正在回来。表针往下走，没有冒泡泡，全部太合格了。把洗洁精全部清洗干净，把原来的电路接回来。抽空泵接上来，它的点阵对好它的顶针，抽20分钟左右，把管内全部空气吹出来，最后加制冷剂，打开。抽了大约20分钟了，制冷剂先放一点出来，扭开，马上接上去，冰箱的电插上，开始加制冷剂，加的时候加一下停一下，加一下停一下，看着表针的压力，把压力加到 0.6 左右，测试5个小时以后，如果制冷剂少了，这个地方补加点，如果制冷剂多了，这个地方放走一点，又以实际情况为主，继续加。表针上升的比较慢，加一下又等一下，把压力加到 0.7， 先给它测试一下，把电拔了，等这个表针往下走，往下走了以后，把这个地方给它扭开，把盖子扭回去，又等5分钟以后插上电，再试机，表针开始往下走了。冰箱、冷冻室、冷藏室、冷冻室放一瓶水，给它测试，看水结冰的效果。冷藏室在10度左右，又结很薄的层冰，就是合格的。通过好多个小时的测试，这台冰箱还是出现冰堵了。把管路重新吹通，重新加制冷剂，测试了5个小时以后，又出现冰堵了。在维修的过程中出现了几次冰堵，
后来加了这种冰堵克星水，先把低压管吹通了，高压管吹通了，吹通了以后加了2针，把它加进去，放了 0.2 的制冷剂在里面循环10分钟，循完了以后把制冷剂抽出来，抽完真空以后再加制冷剂，它就正常了。总共出现了几次冰堵，用了这种冰堵的问题给它解决了，这一种还是很好用。现在测试了几天，没有发现冰堵。表针的压力在 0.7， 看一下冷藏室的温度10度左右，它会自动停机，就正常了。冷冻室它的温度负21度，打开，这个位置是冷藏室，打到2档给它测试，可以快速停机。这个地方会结很薄的一层冰，停机以后冰就融化了。压缩机正在工作，等一下又会结很薄的一层冰。冷冻室打开，看一下这瓶水，它的结冰效果很好。用洗洁精测试全部焊点，焊过的地方都要测试，保证没有冒泡泡才是可以。这2个位置吸进去的，测试了没有冒泡泡，把冰箱的电拔了，马上放洗洁精，停电以后它的气马上回来，表针开始往下走。如果里面出现冰堵了，表针它是不会动的。把洗洁精全部清洗干净，等表针差不多归零了，就可以封口了。加一下外面，裂开，加一下里面，把外面剪断。裂开，给它冷却。刚刚拔电，压缩机要等几分钟才可以启动的。等了一下了，把电插上，压缩机启动了，用洗洁精测试，要保证没有冒泡泡才是可以。压缩机有响声出来的，它里面已经启动了，没有冒泡泡，把洗洁精洗干净，
冰箱维修好了，把好的方法分享给大家。喜欢我视频的朋友，点一下关注和转发，谢谢大家。